第一个那个有关透视感，这个透视感有没有曾经看过我做过透视？那边应该看过。全选，各位看一下哦。这个呢可以让这个画面呢更具它的张力。看一下透视，但是不要做的太夸张了哈。做一点点，大概就好 ，OK。我是比较偷懒的，我不去补它了。人鱼变形。我让两边呢趁机把它拉平、拉整齐。对不起。龙哥 ，OK， 回去你们听到我这样再说。OK， 我们来看哦，下一个，我要把天空给换掉。我看哪一个反差最大，还是蓝色的呢 ？OK， 蓝色，有入层呢。哦，相机入层的。刚刚看不出来，但是如果用蓝色就会看得出来几个层在哪里。好，调整色阶。好，差不多。一样的步骤，如果用选举范围可以。选举范围，选举什么的范围？然后把它当成选举。啊？这样比较具体。那我的方式是用把那个滴管，然后选举色到选。但是那个颜色呢，它有层次。当然你可以选取蓝色颜色范围啊，没有问题啊。哦，但是我们像这样的选法呢，你可以看到哦，我选择了32左右的，然后呢，选取相近色。我现在所有的细节这边全部都会进来。好，因为其实我不在意这边或里面进来的状况，因为这边大概就 OK 了。新增一个图层。按 Shift， 应该从上面到下面。啊，记得哈，我是白色的地方会插入天空。好，我主要在意的是这个所有的边线。啊，这人等一下我们可以再擦掉。OK。我的。天空，以这样子的感觉，其实我可以加上，看哦，天空，我用这个好了。全选 ，copy。把刚刚我做好的这个 Alpha One 丢进去，啊，其实这个呢，有常我看我在玩的，应该都知道，这个是我一定会做的几个基本步骤，然后贴进去。
这样做的原因可以看到哦，如果我们不讲，你可以看不出它的所有瑕疵。这是天空，我是晒过的。龙哥，这个样子你 OK 吗？会玩这样子吗？OK， 你可以看这边其实是没有任何的瑕疵的。好，接下来关键点就在这边了。涂黑色。不会动。坏了，光滑面。中断点。OK， 我让头发和后面呢融合起来，检查一下这一带呢，应该不能再塞上天空。OK， 我把它压扁。谢谢。针对保健那个武器的部分，有时候那个角度其实不是那么好拿捏或者是调整的这么刚好。试试看这个做法。好嘞。加亮工具，针对这边边，加亮它的光泽，加一点点效果。OK， 它这个地方会亮起来，否则大概就会，因为它还是要假装它是金属的，不然的话，它像木头的，那个就是会软软的。可以看一下它原本的样子，这个金属的感觉。金属，和我们给它加上光泽的金属的效果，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再仔细看这里面有什么需要我们再加强的。我不知道各位会不会挑剔到这个程度所以有时候会跳掉了。中断的时候，你可以按一下左键，它会重新连接。左键哦。我已经留了，连接了我了。好。这是什么？
好，头发的部分，其实这边哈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不是我们要挑啊？只是像头发这边的那个那个状况啊，尤其是这一带。哎呀，讨厌呢，又跑掉了，晃一下不行。哎，要稍微等一下。又有了。然后这边。老师现在在用的是印章工具是吗？我用的是 OK 棒的修补工具。哦。好，把这两个合起来，然后啊，这边呢，这是平常我在修那什么头发的部分会用的一个小小技法，看一下啊。整理一下发型，把这个分线呢减少，让它集中，让它缩小。OK。你看这之间的差别，本来是这样子，有没有？让它头发，啊，当然这边你要把它融合进去，我就要看各位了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，头发的层次，加亮工具，受光区域先找出来，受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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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边。好，不受光。我好喜欢它的质感哦。OK， 好，基本上哦，这个是所谓的基本款，我们要把它整理起来的。好，那接下来还有什么可能性？这个可能性来自于各位的那个创意还有想法。我可不可以让它后面有阳光？好，因为我的这边有光线的照射的那个状况。好，这是一种。另外一种就是我把它产生的另外一种氛围还有效果。现在目前这个整体的颜色呢？它是属于比较高的彩度的那个现象。你像目前用应该是用鲜明，是不是？用标准。用标准是 OK。好，我们给它一个基础色调。这个基础色调来自于说，现在目前我得到的这个一些大部分都是属于比较红、黄、暖这样子的概念。我会用它的所谓的相反颜色，啊，相反颜色。看一下哦，所谓的相反，在这一带属于冷的。好，在这边，这跟色彩学上面有很大的关系啊。有个大概以前我们上色彩学不是有上过那个12色相环、24色相环，它的对面那个颜色啊，确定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它冲上颜色。可能只剩下一点点而已。好，各位看一下，这是10%，尤其是那个脸部的颜色。好，你看到各位啊，这是0，这是0。但是呢，我把那个所谓它的反差或是相反色把它加上去的时候，你慢慢去看，这是9%、10%、18。好，我们看到脸的颜色。好。我们看到好，那个
伟金，你看到哈，这个和这个，你比较喜欢哪一个？没关系，见仁见智而已。后面的亮一点吧。你看到这个哦，和这一个，哪一个？这是2，这是1。好像1。你比较喜欢1，饱和的颜色出来的。哦，我说刚刚见仁见智，因为每个人对颜色的感觉和想法其实都不太一样。对我来讲，这个颜色已经可以符合大众，大家都喜欢。我刚刚讲的基本款。那你觉得说在颜色的矫正上面，你想要带一点点氛围还有效果，我想就看个人的那个概念。好 ，OK， 到这边有没有问题？我想目前都是所谓的都是老梗了，都是老的手法了。但是怎么去把它应用上去，我觉得可能真的是看各位怎么去把它给表现出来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了哈，我利用它，我再重新营造过另外一个氛围和效果。Finder 这个。如果我拿这一个，全选 copy， OK， 好，小。我放第2层天空进去，好 ，OK。OK， 好，我又把那个天空的层次再加了1层下去了。好，这边还好，不用改怎么色温。好，那个感觉它的方向性也都是对的。新增一个图层，我用这个，我带一点点黄的东西进去。我拉出这一带。我用绿色变淡，再来一个，天空拿出来，阳光有染过来啊！我把这个背景呢先合起来，我让我下图层跟上面这个阳光的部分呢，我再把它给组合起来。组合就是变更它的色相，好，变更它的色相，调整色彩平衡的部分，都可以看哦。因为这一带和这一带是2个不同色温。一点点红进去，好，我开始要照一个太阳上去，这样子应该差不多可以变了。新增，好，
有。OK， 我会让它停在这边。我们如果不回溯去看，你根本不知道它的差异性在哪里。我们来看哦，这一张的效果和感觉，和这一张，和这一张，中间的差别，基本上 OK 哈。我刚刚摸摸讲了一句说，这个靠谁回去开敢交作业？OK 吗？我怎么去让头发受光？我想这也是经常我们在忘了后面打灯，我可不可以让后面亮起来？思考一下这个表现方式。涂层新增亮起来呢是这个色系，看一下哦。好，确定。新增 on brush。当然，你可以弄得很细、很小心的。我这边大概处理一下，让你大概了解一下。这边受光了，这边受光了。好，我这边稍微擦掉一些。这个真的是要靠，真的是有点素描的感觉啦。我不知道各位能不能体会和感觉。你看哦，我这样把它画上去，当然不是这样 OK 哦，这样 OK 可能就惨了。我把它染进来的那个效果把它表现出来，头发进来了 ，OK， 这边就是关键。你会用什么呢？各位看一下哦，变暗，像不像？不像。好，好玩就在这里。色彩增值像不像？加深颜色，线性加深，变亮。你觉得快要了 ？OK， 这边呢，我把它降一点点百分比。OK， 我再来就像画素描，因为这边呢真的要一点点感觉下去，受光，受光，好，我做了一点点光下去。如果没有这道光，它就是这样子。如果我做了这道光上去的时候，它旁边是受光的。你可以画细一点了，但我现在做比较快，还没有那么细腻。但是它的方法就是，我用那个对的颜色让它光受进来，然后使用绿色的方式，在旁边要擦。因为我后面的光下来哦，我的光下来是阳光。一般光被照射的时候，其实它会有一点点橘色的那个效果。如果用白光，白光不会有颜色，白光它是明度，你必须要有色相。像你有没有看到有些是那种在 pop 里面，那光五颜六色这样子打，这时候呢，你发现那天没有这个颜色，你可不可以做出那个感觉出来？可以，就像我这样的做法，你可以涂蓝色在岸边，然后呢绿色过去。它就会有那种效果出来，因为白色和黑色，你该知道就是它就是明度，它不会有反应的，不会因为涂层的变化而有反应，它必须要有色相，比如说不论是绿色啦、蓝色啦、红色、黄色，它才会有反应，这样子 ，OK 吗 ？OK。我想问一下，就是之前在做那个光的时候啊，如果是假设是后面一个闪光灯从后面打出来，就边缘光，然后边缘光会散出来，对，这个散出来的效果要怎么做？边缘光散出来，你说打出来，然后产生有点那种就是那个边缘的那边有会有个雾化的光线，不是说因为这边的边缘光比较，但它会主要会把雾的那个散，那叫空气。那块的空气好像加试试看哦，这个呢，如果我新增一个图层，我填满它整个，
阿炮，你看一下哈，我把这边呢，我不用快速键哦，让你看我用了什么东西。前景色白色，这边只用10%，10%呢，好，你看到这个中间有没有差别？这个有没有？这个就跟你讲的那很像，因为那个擦掉那些其他。对，还有这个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哦，你看到没有哦？你看这边，还有这里，如果我把它开上去，10%的那个白色加上去哦，你会发现它的细节跑出来了。这是一个很 tricky 的一个，我只是加了一层10%的白色在上面，我没有任何的涂层的那个模式，可是它的那个细节会跑出来。OK， 了解吗？然后把不要的把它擦掉，它就会有那一层雾气出来。了解。对，好，这个呢，如果说我这次我雾气我先不做，啊，我要它这边能够再出现，各位看一下啊、我现在就当做是我这个已经完成了，我拍好了，好，各位再看一下哦，我先等一下哦，又当掉了，我先把这个关了。这一个档案多大？那个JPG 的，这个几十枚哦。我看好，各位看一下啊、这个我复制一个新图层，确定？好，我将这个图层呢，奇怪了，为什么今天的滑鼠很听话？老师楼下有一家 Apple 专卖店，新的没有啦，那可能没电了，我觉得。没关系，我用这个，可以看一下啊，滤镜，哦不是，调整，这边呢有一个 HDR 色调，很好玩。其实我们要看它的是中间的它的一个差异性，因为今天我们有很多背景的部分是不是够亮，或是太暗，这些呢都可以从这边去考量。好，看一看这边大概都出来了哦。我特别再把阴影的部分再加亮一点点。好，细部我加强，尤其是在这一带。啊，脸部这边等一下我再放掉。天空亮部的地方，我看天空是不是阳光的地方。亮部的地方呢，我把它降下来一点点。OK， 确定。这尤其是今天有很多在拍背景过暗的部分哦，可以试试看这个方式，让他把资料再带回来。我好像有玩过，对不对？嗯。我在之前有试过这样的做法的哦。这一张好像第一次用，第一次看到。哦，好，太好了。我经常在用这样的方式，尤其是拍树林啦、石头啦，哈，这些会产生这样的现象。换992之前要先换电脑。忙忙忙忙。档案比较大，档案太大。老师，你可以换掉它的哈迪，我把它换掉了之后变哦，真的吗？换成固态。哦，对，我这好像不是。对 OK。我跟新电脑都是固态的，直接换整台就好了，换什么哈迪啊？OK， 好，这是刚刚的哦。好，我把它贴上去 ，Command V。然后呢，我让这两个呢一半一半。好，看一下这里。
好，我们看它之间的差别，这是我加上去一半的那个细节上去，和降掉一半的白。那如果没有的状态呢，它是这样子。当然了，这个感觉好像黑白分明，立体感会比较好。有人对于说啊，这个亮部这个我可以慢慢把它刷起来，当然你可以刷起来，没有问题啊。但是另外一种方式就是使用 HDR 覆盖掉它一层。各位，这一招你可以看到很多香港的摄影师，但是我不要指明哪几个人，都是这样子做。你可以看到这是不可能会出现的 HDR， 可是它又不是像直接做很多人做那 HDR 很可怕的，就是天空清楚，前面又清楚。我们可以用这种方式呢，变成是自己的说啊，我调整一下我要的那个感觉，可能32% 就好了。我这边有了，这边有了，细节都到了，我想这样就好了。好，不然就是有人说直接做 HDR 就是这样子平的，这种东西都不要出现。当你觉得这个 OK 了，我要加上一点点你要的细节和效果，我想这个就是我们要追求的那个感觉。OK， 好，来，差不多就可以交件了。好，我们来看哦，原来的样子，原来的样子，然后呢，经过我们深思熟虑，然后修改完毕之后呢，这样子 ，OK 吗？书啊，出本书啊，有啊，讲到里面有了，然后在那边新的书啊，还有现场在买，这里面都有讲。新的吧，新的吧。有签名。等一下，那个跟你讲，刚刚讲那几招是旧书里面没有的。可恶，你现在还没买？你现在才买？你真的太可耻了。有吗？几个变形、几个角度是新书里面没有的。不过这是今年我常用的一些手法，还有啊，还没有，现在不太敢写书。OK。最新的就是那个什么美学那一个，对，再上一本，上一本就这个啊，上一本就是修米了。这本好像到底有没有买？有啦，你有啦，我们一起签名。团购的。OK， 好，这样子有没有问题？问题很大。那个熊哥再把它给大家好不好？我麻烦你这件事情。我剪完之后放在 YouTube 上面连接过去，让大家去看一下我这个做法，因为其实有很多的手法，我们常常一起上课都知道，说我大概是这样做，整个去思考整个可能性的，我想这次会比较完整一点点这样子啊。好，各位看一下之前的这个是不同的打光方式。这几个都，我只拍这样子哦，后面还有吗？没有。看其他同学，我的是 OK， 现在就红色的那一套。OK， 可是其他同学，红色那套我好像没有拍。有啦，我有拍哈。可能是其他同学那边。也是用你的啊。这样可能有几张。没关系，其实红色那一套的那个做法会很像，会很像。不过这边要大家去思考一个关键点啊。当我一张确认灯光 OK 了，可是我的灯是架在这边啊，我再贴一张没有打灯的放上去，我再把中间的人给擦掉，那个旁边就会空下来了，就跟我们今天早上在讲课那做法是一样啊。我想说这一张人家问说，你的光到底是怎么打？你放在哪边去？其实呢，你就可以解这个问题。大家知道看，我们今天在拍的时候，很刻意在这边，我不管，我灯我就是进去，哇，它出来的那个质感和细腻度，是平常我们灯远远这样子打过去是得不到的效果。我想今天可以思考一下，这是我们要的。我们讲说画质、品质、色彩，还有那个张力，否则我们通常都会被那个灯给挡掉，灯挡掉。好，这个。刚刚大家所看到的呢，是基本款，是这次作业期许出现的这个效果。我要哭了。可是我们刚刚投票表已经都讲好了，就是我们没有回去没有什么勇气出图，就交给你出好了。没有，其实我觉得那个大家试试看，因为你没有那个感觉，没有那个感觉。其实这个画面在拍摄之前已经在我脑海里面，
跟金毛在讨论说要去哪边拍的时候，我去找资料的时候，这画面已经在我脑海里面。为什么一去就直接摆中间？为什么一去就摆在旁边？而不是说来跟我们绕一圈看看，要浪费时间。我脑海里面有个这个画面，我先摆上去，你们试试看。你们试试看。当然我比较作弊啊，然后照片一打开来，咚起来，这画面脑海里面已经放1个礼拜了吧？你们比较吃亏是，哇，今天是这样拍出它可以动成这样子。好，当然不是安慰你们，而是这个是一个可以到这边的。有一讲你的作品本来是这样哦，可以到这边来，和那个为什么不去试试看？因为乐趣就在于说我最后的成果是如此。我相信今天很多同学应该脱离这个不远。我就像刚刚你们在找作品的时候，其实脱离这个不远，但是它有没有可能变成什么？变成什么？比如说金毛前几天去拍的那个很漂亮的那个天空，有没有？那个是刚好是夕阳，是不是？那时候刚好夕阳。OK， 拍小孩那个、啊。拍小孩那个。拍小孩。对啊，有夕阳那一个、啊。什么时候拍小孩了？最近都有小孩的多啊。偷跑吗？压光，然后它后面是夕阳，前面是小孩那个。老师，那好像上1-2个礼拜了吧？对，前几个礼拜了。有啦，有一张啊。比如说他刚好拍到那个夕阳，放过来有没有这个可能？我觉得有可能哦。那出来的那个效果，你当然前面的色温，它后面的色温，两个能够去把它搭起来。因为其实往往都是一个现象哦，就是我把人 OK 了，我的背景是不同的色温。我们讲说色温哦，在色彩学就是两个不同色相，绝对不太一个光线之下，你前面和后面之间的关系，其实它是利用同样的色相去拉在一起的。啊，对，这样子可以吗？不论如何，试试看，哦，试试看。教授，帮我把这画面拍一下，因为我要记得每一个人。然后开始点。没有啦，没有开玩笑。